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动我女儿！你以为我会乖乖让你得逞吗？何必那么惊讶呢，杜慧冰？现在才刚开始，还有很多事会让你措手不及。我是个绝不会做亏本生意让自己损失的人。就算要我的灵魂，我也可以给您，请您帮我复仇。那您想得到的东西是什么？我们结婚吧。你计划要做的事很荒谬，你知道吗？请你立刻停止。之前已经宣战了，现在他要开始作战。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，未来戏剧台，《暴风的女子》。